大家好，我是 Somi。看着这红色的材料不足，是不是让你感到很头痛呢？尤其是为了百叶战想多升几个 PVP 奇数，却发现哪里都找不到突破材料。你还在靠听风辨位找奇数材料，找到眼睛发酸吗？其实采集真的不用这么累。今天的清河采集攻略，我们只走集中度高的效率点位，但只有点位还不够。为了让大家以后采集再也不用反复开关地图，我会分享如何利用建筑系统盖出永久导航灯。把你的清河地图直接变成物资超市，让那些白天都很难找的奇数材料，在晚上变成远远看到就会发光的目标。最棒的是，这些建筑标记一旦盖好就不会消失，能做到一次设置，终身受用。不过，在我们正式出发布置这套导航系统之前，有一件事情比采集点位更能决定你的效率，那就是连线品质。尤其是碰到延迟的时候，大家应该都有感。平常采集可能还好，顶多东西一直捡不起来。但如果是打副本或 PVP 的关键时刻，突然瞬移或者是招式按不出来，真的会让人受不了。像我最近开始接触止歌，延迟只要稍微高一点点，整个战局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后来我去研究了一下，发现这款 Gear Up 游戏加速器，它主要就是帮你优化连线的路径，让网路跑起来比较稳。实际使用下来，我这阵子在打止歌的时候，ping值几乎都保持在23左右，连线也变得比较稳定，也减少了瞬移的问题。它的操作也很简单，我们只要在搜寻栏输入烟云16声的英文名字，就会出现选项。英文名字的是国际服，简体字的则是陆服。选好后点击立即加速，并确认加速设置有打开 Steam 选项。设定完这几步，加速器的设置就完成了。不过还是要特别说明一下，这部分还是要看每个人的网路环境。毕竟延迟影响的变数很多，不单纯只是伺服器距离而已。所以如果大家也想改善连线品质，或者想要体验看看的话，我这边会提供一个优惠代码，让大家可以免费试用1天。我们点击右上方的头像，点选购买，接着点击兑换优惠券，输入 SONI 就可以增加1天的免费试用。大家兑换完可以实际进游戏体验看看，真的觉得有差再买就好。下载连结跟试用代码我都整理在说明栏了，有兴趣的大侠们可以参考看看。那搞定了连线问题，接下来只要再解决找路的困扰，采集这件事就能轻松拿捏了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行前准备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原料。制作这套系统的核心物品是灯具，每个灯具都需要消耗1个原木，还有1点制作体力。大约准备100个原木就够我们设置永久导航灯了。至于原木获取的方法，虽然生活杂物商可以直接买到原木，但如果你身上1根原木都没有，又不想浪费通宝的话，我建议大家直接传送到原进去路，往地图标示的地方走。那边的竹林特别集中，只要使用千斤坠或大范围招式扫1圈，几秒钟就能快速搞定材料。至于体力的部分，在国际服的我们一直都是满到溢出来的状态，完全不需要担心。既然资源都到位了，这边也要提醒一下没用过建造系统的玩家，你不需要在制作台先把灯具做出来，只要身上有原木，进入建造系统直接点击摆放，系统就会自动消耗材料并完成制作。那具体要用哪些灯具，我们直接进到建造系统来看。在建造灯具时，你会看到下面有一个变体选项，可以切换各种不同外形的灯具，款式其实非常多，而且消耗的材料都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根据喜好去挑选。不过，如果你的目标是跟我一样要盖材料导航系统，我建议大家统一选用这2款灯具就好。主要是因为我实测发现，除了这2款以外，其他的灯具在某些特殊地形会有不亮的问题，避免你辛苦盖完却发现灯具不亮，白忙一场，浪费时间。为了保险起见，选这2款是最稳定的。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导航逻辑。我的做法是在材料旁边放 A 款灯具当材料灯，在转折处或复杂路径放置 B 款灯具当指路灯。B 灯具的作用只有一个，就是辅助你顺利找到标记材料的 A 灯具。这2款灯具一旦摆放下去就不会消失，这就是我开头说的一次设置，终身受用。这样一来，即使在地形最复杂的地区，你一眼就能辨别哪里是采集点，哪里是指路路径。搞定了导航逻辑，出发前顺便聊一下有20%采集暴击的炒鸡面。很多人会吃这碗面来增加采集暴击，不过我实测下来，它对紫色材料的暴击率几乎没有感觉，似乎只对白色品质的材料才有作用。所以这碗面大家随缘就好，不吃也完全不影响我们的采集效率。说完了这些，我们现在就直接出发，带大家实际跑一遍采集路线。第一站，我们来到原进去路，这里是唐宫羽衣的大盘地区。记得先在地图物种分布功能勾选唐宫羽衣，小地图会标出大概的范围。等一下采集前记得先盖灯具，这样下次来的时候就有导航灯可以看了。一出界碑，我们先往后走。
大家可以边看画面边下灯具。我顺便讲一下这区的分布逻辑。远近去路这区我分为4层高度，界碑一出来的这里算第2层。我们现在先前往第1层，把山坡底下的唐宫雨衣采集完，之后再返回第2层。这边要特别注意，唐宫雨衣长得很矮小，又很常藏在草丛里。如果是第一次来的，真的会找得很痛苦，所以我这段路会维持原速，方便大家建造灯具。第1层到瀑布这边就采集结束了，我们采完直接往瀑布上方走，回到第2层。这里就回到一开始的地方，瀑布的2侧都各有一株唐宫雨衣。我这边开听风辨位是方便大家看画面来定位唐宫雨衣在哪里。到时候你们盖完灯具就是跑过去一直按互动键就好了。基本上也不太会用到听风辨位了，这样整趟路采集下来速度会快非常多。这里山坡边有一株，猫咪商店前方也有一株。接着我们直走采集到破损的栈道那边，我们第2层的采集就结束了。到这边结束，我们往第3层走。第3层的第1株会比较靠右边一点。上来之后就在第3层，第3层的第1株是在草丛里面，第2株是快到悬崖边，这一株是比较容易被遗漏掉的。剩下的5株都在熊的附近，这里会建议用太极把熊丢走，避免到时候熊误伤灯具。熊这边采集完，第3层就结束了。我们往回走，上第4层。这里趁机说明一下，采集路线不一定要跟我一样。我这边路线有故意调整过，是为了方便大家第一次设置灯具而调整的。接着上坡后有3株很集中的唐宫雨衣，这里开始算第4层。第4层的唐宫雨衣都算蛮好找的。这里木桥附近有2株，最后跑到底竹林也有2株。这里采完要往后面的山坡跳下去，道路旁边有一株，正对面的石头峭壁也有一株。到这边原进去路的唐宫雨衣就都采完了，只剩2株不顺路的，但可能有人会想采，我快速带一下实际位置。第2站，我们来到隐月山顶，这里应该是奇树采集清河篇最麻烦的一站。我们需要从隐月山顶采集到别馆前山，但重点是它这块区域全部都是禁止建造的区域，所以这里完全只能靠玩家自己去记忆唐宫雨衣的位置了。为了方便记忆，我把它一样分为4层，界碑出来这边是第4层最顶层，每一层都是2株唐宫雨衣。最顶层这边问题应该都不大，算是蛮好找的。这边采完，稍微往右前方走，直接跳到第3层。下去之后，楼梯旁边的石像有一株，道路旁边也有一株。采完后，往楼梯旁边的岩石区跳到第2层。损坏的屋顶旁边有一株，文经馆地址那边也有一株。我们就记着1层有2株，这样找下来就没什么问题了。接下来跳到第1层有樵夫的这边，大石头后面有一株，采完后往正后方回头，爬到岩石上方。这里可以靠左边一点爬，避免跑进去盗贼营地。采完后回到第1层，
第一层的最后一株在右边的岩石区旁边。踩完后，我们直接下山，一路踩到别馆前山。前方左侧的岩石边有一株，这株有时候会移动，我是记看到猫咪后要注意左侧。接着我们回到道路正前方草丛有一株。 后面就是顺着道路捡就结束了。春秋别馆那边有4株是会遇到敌人的，我个人是直接跳过，基本上踩到被弩箭攻击这里，这一站就结束了。接下来我们传送到荒魂村采集2项花，这区的采集难度并不高。 因为材料本身体积庞大，非常好找。这里我已经设置完导航灯了，我们可以到屋顶看一下2项花的分布。基本上它是以村庄为中心往外呈现3/4的圆形分布。2项花虽然不难找，但我建议还是放置导航灯，可以加快你每次来这边采集的速度。我这边会建议你不一定要放在2项花的正旁边。 应该要以你平常收集的路线去设计，故意把灯具放在显眼的地方，这样你下次来采集时，你会顺着你的灯具跑，每跑到一个灯具旁边，你就会发现一株2项花。以我自己为例，我是故意把灯具都放高，虽然这样有点不道德，我把灯具都放在别人的坟头上，但为了我的采集路线，我也只能先委屈一下这些在地前辈了。清河篇的采集，我觉得难度是这样。 唐宫羽翼是最难的，本身植物长得特别矮小，还很容易藏在草丛里面。不放灯具标记会看到眼睛发酸。第2难的是2项花，其实它会排在第2名，很大一部分原因是第3名采集起来太简单了，并不是因为2项花本身有多难采。虽然难度不高，但如果要拼速度，还是建议要盖灯具。我自己测试下来，有灯具引导跟没灯具乱跑，跑一趟下来大概能节省1分钟左右的采集时间。 但我觉得，不管采集的难度有多高，只要能设置灯具，不要是禁止建造区，难也只仅限于第1次。设置完毕后，之后的采集都是轻轻松松。接下来是我们清河篇的最后一站——佛雷森。佛雷森集中的区域总共有5个地方，我们先传送到第1站慈心山院。佛雷森的采集难度相当低，这5块集中区都是属于集中型的。 对我们玩家来说是最好采集的状态。接下来我们来到第2站九肉山林，这里的情况跟第1站几乎一模一样，非常集中，采集起来完全不费力。另外，佛雷森也是唯一一种我觉得不盖导航灯也没差的材料，我们只使用基本的物种分布功能就能很顺利的采集。接下来是第3站曲方后院，我们要前往曲方后院地图南边的分布点，从界碑出来后，我们就直接往右边飞。 这区要稍微注意一下，是这5区唯一一个无法建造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来到第4站鹿潭，我们传送出来直接看向界碑，往它后面飞。如果你觉得每次传出来还要记往哪边飞很麻烦，其实你也可以盖我们前面说的 B 灯具来当指路灯，这样你一出界碑就知道该往哪个方向飞。接下来是第5站临江驿，我们一出界碑就要往右边飞。如果你不想每次传送出来都要开地图重新辨认方向， 可以直接在界碑附近盖下指路灯，因为系统设定角色从每个界碑传送出来后的视角并不固定，不一定每个界碑都是看向北方。有了指路灯就能靠你留下的记号辨别方向，完全不需要思考，这也是让采集节奏变得更流畅的方法之一。以上就是清河篇奇数材料的高效采集路线。最后也要提醒大家，别忘了要兑换赛季商店每周提供的奇数突破资源箱，这是我们最稳定获得材料的来源。但光靠每周限购的箱子，进度绝对会受到限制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建议大家一定要花时间把这套永久导航灯盖起来，透过采集来帮自己加码补充来源。这次影片就到这了，如果这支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帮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 Somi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